好，各位午安呢、啊。我们今天来练习的是 PDQ 啊，这个非常有名的台湾的警用手枪。那、啊、还有，因为它我只有带两个弹匣了，所以再做一个补充的，就是克拉克 G42。好 ，PDQ 长这个样子。好 ，PDQ。好，克拉克42，长这个样子。那克拉克42是克拉克里面最小只的，给各位参考一下，对比。哦，差这么多，那大概就一个快跟一个手机差不多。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大概会装个十发，然后 PPQ 会装个22发，所以大家等一下就是3262464发。那我准备的射击的计划是，前面的话就是近的100公分的橘色2发，然后那边远的银色的地上的两，就一发，我这边3发这样，然后到那边还有一个人形靶，那边会打胸跟头，好，远处那边。在我们绿色板的旁边，那到那边之后，我会再反过来，隐蔽哈，在隐蔽物这个绿色板子后面，来激发，浅蓝色的跟银色的，好，还有这个人形板，一样胸跟头，那以及这上面的1、2、3、4、5、6半空中的，好，那回来之后的话，一样的这个人形板和胸跟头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上这个在半砖头上面的这两个啊，以及剩下所有的还没有倒的部分，那当然可能没办法打倒，因为这个重量有限，那枪的子弹速度有限制，不够快了。好，我们准备来开始，首先先上膛 PPQ， Made ready， 好，G42。好，这边过先了，小一点，准备。好，升级这边，各位午安，拜拜。